心小提醒，记得打开下面字幕 CC 的部分。Hello， 我 T 鱼，今天可以说是重量级开箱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打算送我老爸一支 iPhone X。我从小是单亲家庭，我妈因在我五岁时就已经癌症过世，所以我爸是单亲爸一起养大。造成他有许多上经济及家庭上的压力。我现在也出了社会一段期间，那目前是有一笔存款的，很好的东西来送他。我是从最贵的 iPhone 11 Pro Max 问他，我说，哎，你觉得这次怎么样呢？但他觉得很恶心，他说为什么手机要那么多镜头？那我说那这个呢？我说 iPhone 11， 他也说为什么要一定要两个镜头？怀疑人生。那我就说那这一支呢做一个镜头，他就说这个还不错。我就说那你觉得哪个颜色比较好？我就给他看有六款颜色嘛，他说他喜欢红色。双北所有能联络的电信开始问到的几乎都是已经停产的状态，所以我就直接去 website 就订了一支 iPhone XR64G 红色的。但是再附上一下买 XR 的数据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我是线上刷卡，所以隔天就到货了。到货以后我确定我拿到了这支手机，我就开始订一些相关手机的配备，就像荧幕贴、镜头贴，还有防摔壳等等。那他有什么反应？那我们看下去吧。爸，你过来一下好不好？不是我让你订的。你要做什么啦？我要给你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给雅马哈的。那是给你。今天再给啊。什么啦？快给啦！烦嘞。注意到我们比较烦人。对。谢。边就快转跳过。2000 years later。这 iPhone 手机。现在才发现。给你啦，我不要啦，我等下我要手机干什么？我生。我就是写谢谢你给我一个家庭，我希望你可以这个喜欢这个你。你确定吗？我想说这给你，然后我用你的。不要，小时候就把最好的给我，现在我要买最好的东西给你。行，那我觉得你这样才够。没事。可是我那一台很好用啊。你那个跑得慢，你用个好的呗。你明天就拿那个去上班了。那你我现在手机怎么装进去？你把信卡换过来就行了。那你帮我用，我不会打开啊。应该是不会开机才对。你撕开来就已经不能退了。怎么退？那个就是给你了，你为什么退？哎呦，红色的，你要是红色。烧包哦。赶快点对镜头笑一个，你已经看到镜头了。你要拿起来了。烧包。你要赶快红。老爸能上班哦！爸，你要加入苹果行列哦！我的天！现在来听老爸是用一个新奇的感想是，爸满意吗？很满意，我把它退一百再保护，然后用它，就怕它摔坏。我准备要用它一辈子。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到下方留言，让我知道。喜欢我欢迎订阅我，那我是 T 鱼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